好今天是2021年10月16号，现在晚上6点多，然后我们现在要来这边看大稻埕烟火水门。这边站要去那边扫开了。好，然后我们从这边是华河北路跟南京西路口哈，南京西路底的这个4号水门这边要来进入。好，那我们通过检查之后，我们就从4号水门这边进来。那个方向。哦，好，谢谢。来啊！今天晚上的风非常的大，刚刚雨伞有一度已经被吹得整个翻过去了哈。我们现在走进来，在烟火是8点才开始嘛，那在烟火之前这边还有大社舞台有表演哈。看一下，我们这次的这个主题叫做“自由恋，爱无限”哦，2021大稻埕情人节哈，原本应该是7夕那时候要办，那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延后2个月哈。到现在到农历9月了哈，然后就是在这边大稻埕这边举办。那我们看一下哈，舞台就在那边，我们走过去看看。防疫的人员以及警力消的伙伴，当然也谢谢所有民众朋友的努力。没有等太久，我们依旧延续这个传统，在今天跟大家相见。在今年适逢文学100年，那这个精神呢，自由恋爱。所以在今年我们有一个主题叫做“自由恋，爱无限”。也希望这样子的正面能量、爱与温暖传递出去。爱是不分年龄、不分性别、不分种族、不分国界。虽然今天不是大家想象中的情人节，但身旁有那一位你爱的人，我相信在这里就是情人节了。有时候这个世界上的确不是每件事情都尽如人意，但相信只要你与我们大家一起，就可以往更好的方向来前进。等那么久，等到了这一刻，再次感谢台北市政府观光传播局，也谢谢所有的你。现在演唱会要开始了，我们希望透过艺人朋友温暖的歌声，传递正面的能量、正向的价值，也希望跟你分享爱与温暖。赶快将这个直播的连结分享出去，让更多的人来参与。首先，第一组要登场的艺人朋友呢，我想大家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他们到底是谁呢？欢迎新生代的人气乐团告五人，欢迎。
谢。好，这个好像是熊站。你戴口罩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云安。那你动慢一点点，因为手鞋不够，会糊掉。哦，他的鞋子好大。好，换个 pose。对啊。好，谢谢，可以。你跳起来看，可不可以跳？跳！你看很厉害呢，有没有很重？有没有很重？不是很重，很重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你真的可以跳呢，他跳起来蛮利落的。会披星戴月的想你，我会奋不顾身的前进。远方烟火越来越唏嘘，你是天空是否的距离？我会披星戴月的想你，我会奋不顾身的前进。远方烟火越来越唏嘘。好，我们准备要来倒数了，现在直接倒数。你好说，这一刻心情很期待，请民众朋友准备好你的相机手机。
还有高丽菜吗？很久了耶。还有。哦，本来以为已经结束了，可能还剩下一些还没有放完的。好，赶快继续来欣赏一下这个烟火吧。哎，应该没有了吧？再第二个爱的 pose， 哦，这个是什么意思？是我的心扑通扑通的，是不是？啊，完了，唱了这首歌，大家就知道 DJ 只会放歌不会唱歌。你挖洞给我跳呢？哦，没有，是不是？在这个充满爱的城市啊？还有，这烟火怎么断断续续？好了，可能是刚刚没有放完的。好，还要再等啊，应该差不多了啦。今年这个2021的大稻埕烟火哈，就在这个2021年10月16号，大概8点20分左右吧。然后我们就应该整个释放完毕了。好，那祝大家身体健康啊！那接下来我们都可以平平安安、快快乐乐的。好，那我们来跟大稻埕说一声晚安啊！然后期待明年的这个大稻埕烟火节啦。OK， 拜拜。